你叫彩虹，我们认识吗？不认识。你有个朋友叫郭丽丽。对啊，怎么了？有人让我给你递个话，让你以后不要多嘴。再多嘴的话，就你一辈子都说不出话来。你们干嘛？ 走走走走，彩虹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你还好吗？我没事。你流血了。啊？这不是我的血。走吧，我送你回家。 谢谢你啊，不谢，晚安。那就不请你进去了。嗯，走了。是不是我已经睡了？一整个时期，让我慢一点呼吸。 是不是我已经忘了所有时间痕迹，都留在昨天的梦。轻轻睁开眼睛，但愿在每一个清晨都有阳光降临。彩虹。 没事吧？没事。季华，我爱你。季华，你笑起来真好看，你应该经常笑。是吗？当然。 心努力去练习，遇见更幸福的自己。我可以，我可以把你很感激，等伤口痊愈，新的生命成全最好的梦，别放弃。